啱啦，好，等我抢咗呢条友嘅电单车用咗先，死啦！借堂车用啦，大佬，抢车啊！抢车啊！抢车啊！对唔住，得一次噶啦，呢位。慢步，慢步，头条新闻。通缉犯，通缉犯啊！通缉犯啊，俾我一份啦！通缉犯啊！而家点算呢？匿埋呢个斗口里面又冇人嚟睇我，饿咗两日饭，用咩饿死我啊？咦，边个？二哥，系我啊。哦，乜嚟？丽英啊？二哥，我睇到报纸，知道你系警方嘅通缉犯，咁我就打电话揾阿莽仔，求佢带我嚟。二哥，唔好讲咁多，你食饭先。好，唉，好彩你送饭嚟啫，我几乎饿死咗噶啦。好声食啊，你咪啃亲啊！鬼咁痛啊！二哥，啊，我睇你都系听我劝，快啲出去自首啦。唔得嘅，我一出去就死路一条啦。如果你唔肯接受法律嘅制裁。试问你又匿得到几时，走得去边度啊？俾我听到晒你，阿英姑，呢件事几乎俾你搞弯晒。哈，你都好嘢啊，好教唔教，教佢自首系咪？你咁鬼鼠！偷听人哋讲说话嘅你，兄弟，呢几日外边嘅风声啊好紧，大哥叫你匿埋唔好出去，等佢度到桥，搵人起咗货之后呢，就俾啲钱你远走高飞喎。而家我唔相信你哋嘅说话噶啦。系咯，二哥，你唔好信佢哋啫。丽英，你唔使难过噶，你翻去吧啦，阿哥识点做噶啦。咁好啦，我走啦。兄弟，你忍住至好啊，
咪敬酒唔饮饮罚酒啊！吓，唉，而家我真系冇晒主意啦。上到酒，哎，真正令我受啊愧啦！唉，人坏到啊头啊拐骗啊误我你一世，我就是贩毒同佢哋一齐，好似食那咗得光头俾鬼迷，的确系啊前啊世啦，你痛毙。那最呀、啊、怕，那最怕，那警呀、啊、方，警方捉到就话、啊、会拉翻监仓，等呀、啊、到，那等到你变呀、啊、鬼。最呀、啊、惨，那最惨，我系徒呀惯，人后悔我所作所为，罪呀、啊、悲呀、啊、齐。让我太过畏。摸仔回去之后，将仲武意志动摇的情形讲给大哥雄知，对方本来就怀疑仲武和淑娴有暧昧行为的，这一次就想了条绝窍，漏夜叫淑娴拿了一大笔钱送去给仲武了。仲武，咦，淑娴，乜你咁夜仲嚟啊？大哥雄使我攞啲钱嚟，叫你走出去卖房，因为佢唔想你去自首。淑娴，仲武，心里担忧，泪珠暗。暂且分手，莫因我自受，你太不应去抢又去偷，一生一世愁命留，劝君应接受，再三说话快啲去自首至啱。我已经坐咗八年监噶啦，仲坐唔够咩？我唔去。劝君应接受，再三哀求，望你改过，应要立心向正路走，不再迷肠。淑娴，咁你跟我一起走吧啦。仲武，你犯咗罪，就应该去自首至啱嘅。哼，去自首，咁我咪要坐监？以前坐咗八年监噶啦嘛，仲唔够啊？哼，我唔要坐监，我唔要坐监。仲武，淑娴。我哋一起远走高飞吧啦！仲武，你去自首啦，法律是公正的，
我会想办法找马丽英为你上诉。如果你还是爱我的，你就要听我的说话，我会等你，就算是十年二十年我都一直会等你，等到你刑满出狱，你相信我了总母。好了，一个人最多是死一次的啫。你不会死的，你一定不会死的。那现在我陪你去自首吧。现在都这么夜了，这个树林又这么黑，我看都是等天光再去吧。等到天光我又怕你没勇气了。那我带了一支电筒来的，你阿祖母跟我出去了。肯哎呀，做咩做？我中咗箭。吓，你见点啊？吓，边个开枪嘅？打中你边度啊？嚟，我扶你翻入屋先啦。吓，两枪打喺我个身上。点啊？你见点啊？吓，哎呀，哎呀，仲流咁多血。边个喺外面放枪？哼！如果系正人君子嘅，就行出嚟。大哥熊使我嚟做官你哋嘅，你想点啊？哼！莫仔，我同佢死过。仲唔使惊？唔好去。吓、啊！我都系唔得噶啦。你见点啊？吓、啊！你都系去自首吧。苏恨。仲唔？苏恨。我哋。吓、啊！苏恨，你见点啊？吓，苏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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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出嚟啊，仲冇？唉，莫仔，警车而家嚟啦！呢一次我最多同你同归于尽。喂，警弟，你唔好出声啊！出声我就先搜刮你噶。哼，边个仲同你称兄道弟啊？兄弟，你包喺嗰边，你去嗰边，去嗰边，我唔好守住啊！张某，张某。你已经被警方包围了。哦，原来是一个亲自出马噃。仲冇，你知唔知道你是警方通缉的毒贩，又是逃犯啊？如果你仲是有良知的，你就乖乖地出嚟跟我翻警局。我本来就要出去自首的，唉，如果早一步嚟。叔恨就唔使死啦！我知道你头脑好单纯，完全系俾人利用嘅。嗰次你运出一批毒品，只系一小部分。我哋查到另外仲有一大批嘅。如果到得阿红嘅手上，又唔知要害死几多人。仲冇，只要你讲出嗰批毒品即系边处。你就可以获得轻判。二哥，我受到良心和正义的驱使，所以就带大哥来这树的。你出来啦，二哥，二哥。你们好，居然大义灭亲噃。人在江湖，命在刀口，你明白吗，仲冇？为什么你甘心行上歪路呢？我相信你还是心底善良的，你出来吧。我没有骗你的，现在我另外派了一批警探去包围你们的总部，你们的处境已经非常之危险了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你们不要吵，我现在出来了。那你递高手出来吧，我们不会伤害你的。
我唔怕死嘅，江警官。哎呀，江警官，你真系冇口齿啦！哎呀，哎呀，我对方有埋伏，佢哋自相残杀，你哋开枪扫佢哋。得啦得啦，你哋唔使打啦，莫仔已经中枪啦。二哥，二哥，二哥，你千祈唔好怪大哥，头先嗰枪系莫仔开嘅。祖母，祖母，你点啦？系啦，二哥，我中咗两枪。阿叔行死喺里边屋嗰度，仲冇仲冇，我嚟迟咗一步就害死你哋两个，我对你唔住，我知错，仲冇我知错啦。泪也流光，阵阵苦痛比你的血，怎么抵呀空，我亦难忘得命那一朝霜，恨当日清黄，人那得太荒唐，走私犯那毒去偷又去抢呢，今时遭祸光，好快就话要往下前路往呢，我冇晒气一望，星星痛哭泪已干，注定如日今受啊枪，个俾毒品，系港口一只烂船，地图。喺我间房镜后边嗰度，我会揾嗰张地图嘅。原谅我大哥，仲冇，二哥。仲冇，你冇罪，你嘅灵魂系清白嘅。你安息啦，仲冇。帮助阿亲，我实行去木求山，我打枪难，送不到啱，罪恶滔滔，到处横行。侵犯要啊走啊难，警方捉啊趁我实行又坐监，我走私犯法真沙胆，后悔当啊错我太过强横，我呢个晓啊红自暗地啊盼，令我愿那想跟阿总犯，就啊为又怕又惊啊叹，累到我依家都冇啊路行。大联粤语组呈现社会警世歌剧《冲缉犯》，多谢各位嘅欣赏。Go here.